它可以带动，南都江两岸的经济共同发展，然后把整个一个经济圈辐射到海南岛的内部。构法还是这个围堰工法，最快也基本上是2年以上才能就是整个工程全部结束。但是这个项目是只花了1年半的时间，这个是在我们国内实际上是绝无仅有的，也是速度最快的一个。人家都讲的就是说我们是创造了中国速度。